二十情报 DSE 二十一分考商学院成大机会略升增大。二零一五年七月十日亲子教育 P 五十升学信商老师福尼预计 DSE 五科达二十至二十一分要考入浸大或成大的商学院有难度。成大商学院学额有六百八十五个，去年首轮联招派出五百七十六个。 去年 DSE 三十四位个案考入城大的位二十八分，以英二数一点五计算，假设你四加一有二十一分，并且英数国有五级，其余位四百四十三，则计算比重下你有二十八点五分。上海有不错机会。假如英数只有四五，其余四百四十四，则只有二十六点五分，应没有机会。 估计他们最低收二十七、二十七点五分之间，二十一分非没有机会。是悔英数是否五级？至于只有二十分，机会微乎其微。令浸大商学计四加一，去年平均收二十一点八分，商学共有二百一十个学额，去年首轮取录了一百六十九名，估计二十一分则在边缘。浸大商学没计比重。 至于只有二十分，机会微乎其微。去年三十四位个案成绩为五百四十四万四千五百四十四，共二十二分，最低应收二十一至二十二分之内。假如出现二十一分同分，定出优次是根据 band 的选择，以 A 高于 B 英文成绩较高为优先，所以英文虽没比重，但最后取六学额同分是计英文成绩较高为先。 Low see at ye sam at yahoo dot com dot h -k -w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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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t facebook dot com locy ling yet.